的腹痛跟恶心呕吐3天，持续3天之久。那这3天，据他爸爸妈妈说，是几乎都没有办法。后来的状况是都没有办法进食，他吃到什么几乎就吐什么。那爸爸妈妈一开始，因为那是在过年之后，以为是急性肠胃炎哦。那不过因为症状实在持续太久，3天之后都没有改善，而且实在是吐的状况非常严重哦，所以到我们医院求诊。那到我们医院求诊之后，一开始的抽血的变化就看到白血球稍微一些升高的情形。那其他的电解质跟一些其实还算正常。那不过就是小朋友出现就是心跳明显变快的一个状况，而且腹部开始出现明显的一个压痛跟反抬痛的状况。那于是就开始进一步的检查，就发现，首先先看到我们的腹部的一个 X 光的变化，这样可以看到这小朋友平躺，可以看到说这一些胀大的气体都是小肠里面充满了一个胀大的气体，那集中在病人的一个左边上腹部的状况。那这样的状况来说，一般来说肠子里面小肠假如出现比较多量气体，而且呈现这样的变化的时候，我们就会怀疑有一个小肠阻塞的一个状况的产生。那因为这样子的病况比较紧急所以我们紧急又帮他安排了一个电脑断层。那做一个腹部的电脑断层那这是一个纵切，这是一个横切面，就可以看到说腹部的电脑断层的确看到这一个一圈一圈的都是属于一个胀大的一个小肠的状况。那仔细去看的话，可以看到这一段中间这一段它其实并没有符合任何一段小肠的部分，甚至是小肠另外再跑出来的，我怀疑是一个气室发炎。那以另外一个横切面来看，的确有看到就是说在这边的确是有一个气室发炎的状况，而且这时候可以看出来是说弟弟的肚子已经开始有一些缺血性的变化跟比较严重状况，因为这时候他的小肠除了大部分来说都已经胀到快3公分以上之外，肚子也开始有一些腹水的产生，就代表说他有一些比较严重的一个发炎。那小儿科医师看到这样的状况以后，就赶快找我们外科医师去处理那我们那时候看病人，的确那时候他的心跳比较快，加上肚子都有一个明显压痛的情形，加上这样片子的变化，就认为说必须赶快进行一个手术的状况。那开进去的话，的确我们做一个传统的腹部手术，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是病人的一个小肠的部分，可以看到是说，在末端的小肠，大家可以看到小肠正常是这样一条一条的过去，再从小肠的管壁上就长大出来一个。看起来是一个气室的一个情形，那它的气室大概是位在一个末端回肠的部分，然后因为这个气室我们开进去的时候就有看到它有个明显发炎，而且它的顶端其实有跟部分的小肠粘连，那它造成一个粘连的状况之后，才会造成这个弟弟有一些肠子整个完全阻塞的一个情况产生。那因为这个阻塞的状况太久了，然后加上大概有一段时间，这段就是末端的小肠几乎都没有办法接受到足够的血流供应，所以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说这是一个比较正常小肠的颜色。那在这末端的小肠因为塞住太久，就产生一个整个比较紫黑色，所以一个紫黑的变化，就整个叫做是小肠的缺血性的变化。那通常看到这样的状况的话，就是必须要做一个切除的状况才有办法处理，因为这段小肠其实我们把粘连分开之后，它看起来的就是黏膜及外观的状况都已经不够健康，应该这样会持续坏死下去，所以必须做一个切除。所以总共大概来说，我们术中的发现就是刚才提到这个梅克的气室发炎大概是位在我们所谓刚才回盲端近端约60公分处那刚才也提到就是说它的顶端粘连造成一个整个小肠的阻塞，那以及缺血性的漂肠变化大概总共30公分长。那于是我们刚才提到，就刚刚立即做一个部分的小肠切除，合并一个吻合手术。那术后病人的弟弟的恢复状况还不错大概在正常跟我们大概10天之后就决定顺利的出院。那之后在门诊的状况追踪也都没有什么特别的异状，然后目前来说健康状况良好。那以上是这个病例的过程。那接下来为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小弟弟发生的所谓梅克尔氏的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那这个弟弟发生的这个叫梅克尔氏的气室呢，它其实是属于刚才提到一个回肠末端的气室。
它是在所谓我们先天系的肠胃道畸形里面最常见的，发生率大概是一般人族群的2%。那这个疾病其实历史也蛮久哦，在1809年，所谓 Merckx 就是发现这个疾病的梅克尔氏的博士就已经观察发现，这个它是属于一个在胚胎发育过程的时候一个软环管退化不全所造成的一个疾病。那典型的这个梅克尔氏呢，长度约3到5公分，那大部分都约在远端回肠的肠系膜的对侧，跟这个 picture 大概一样，在肠系膜的对侧。那距离刚才提到的回盲肠大概60到100公分，那这个都非常符合我们这个题意上面发现的一个状况。那它的血流功率常常是单独来自于肠系膜上动脉的一个单独的分支的状况。那它是属于所谓的一个，因为我们气室有分真气室跟假气室哈。那这个梅克尔的其实它属于叫一个真式的气室，也就是说它的肠壁的组织的层次其实跟一般的肠壁是一样的。那在有一半的以上的这样的病人的梅克尔气室中，我们可以发现不同于小肠的黏膜的组织。那最常出现的是胃的黏膜的组织，那其次出现的是胰脏的胰腺组织。那这样的状况，刚才提到它的发生率其实蛮高，在一般族群的2%了。那不过大部分人产生这个的话，大部分也都没有症状。那往往他们都是发现这个疾病都是产生所谓的并发症的时候才产生的。那一般来说，这个有症状的还是以2岁以下，那男性比女性多。2岁以下的话，大概是一些偶尔会产生一些血便的状况为主。那这个等一下会提到，跟它所会产生有一些异味的胃黏膜的状况有关。那之所以看它，至于是青少年跟成人的话，他们表现的并发症的话，则是以所谓的肠阻塞为主，那就跟我们这个病例的地理产生的状况是一样。那肠阻塞是刚才提到它是算属于最常见的肠阻，所以这个梅克尔是在青少年跟成人最常见的并发症。那常常的表现就是突然的腹部绞痛，然后合并一些恶心、呕吐、腹胀，而且腹部压痛的状况。那一般来说，造成这样肠阻塞还是以小朋友常见的肠跳铁。那其他包括一些梅克尔氏所造成肠扭转、肠粘连，或是梗塞性的疝气，还是说气室内的结石，这样子等等的状况，其实也都会造成所谓肠阻塞的状况产生。那其次还有可能的并发症，就包括刚才提到的肠胃道出血，那主要是因为胃黏膜会分泌胃酸，侵蚀到所谓的肠黏膜造成出血。那其他的并发症还有包括所谓的急性气室炎，大概10到20%，以及气室破裂的状况。那在治疗的部分来说的话，假如是单纯的梅克尔气室炎的话，其实可以使用保守性治疗就好，就是所谓的禁食加上点滴以及抗生素的治疗。那对于我们外科医师来说的话，手术的适应症在于是说，假如这个病人有反复的气室炎发作，或者是说他有合并刚才提到的肠阻塞、出血以及腹膜炎，或者是形成脓疡的状况的时候，这时候就需要外科手术的介入。那在施予怎样的手术的话，可能就要根据它产生所谓不同并发症，根据它的病况还有部位产生不同的手术方式来做一个处理。OK， 那今天的报告到这边，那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